地瓜，太好了。你还好吗，地瓜？怎么了？你还是不记得我，对吧？我真的记不起你了。我是真的记不起你了，小七。你为什么要回来？你为什么要我记起你？你知不知道我付出了多大的代价才可以把你忘记？你把我忘记不要紧的，只要你还有生存的斗志就好了。活着就是为了我好吗？你明明知道应该怎么做才是真正的为了我好。我知道，可是好了，我不要你说任何违背良心的话，我也不要你做任何违背良心的事情。你知道我喜欢你，我只想和你在一起，其他的对我来说没有任何的意义。对不起，地瓜。其实我什么都不怕的，我不怕命运，也不怕艰难，我就怕每次醒过来的时候，身边的人都不在了，被留下来的人就像废物一样。被遗弃，被遗忘，最后连自己都忘记自己是谁了。你知道，失去了自己最爱的人，也就是失去了自己，忘记了最爱的人，也就是把自己给忘了。你为什么要回来？你回来，我就只能恨你。不恨你的话，我活不下去。
天地之间，我没有再有恨的人，除了你。非常非常恨你，我恨你比你恨我多得多。好了，小姐，我们不要再说这些了，好吗？下来吗？你不要再让我孤单一个人，好不好？不，不会，再也不会。